乐团在台上热力开唱，台下民众跟着音乐摆动，一旁夜店霓虹灯饰搭配市集摊位，平安夜的基隆很不一样。基隆是那个火车站现在更漂亮了，对，很好，哎。现在有些音乐啊。对啊，我们就跟着跳啊。基隆下太久的雨了，难得这两天放晴，然后又碰到圣诞节，就说大家都跑出来了。像火车站这边广场都非常的漂亮，希望大家都来玩。基隆市长林佑昌卸任的前一天，正好是平安夜，特别来到国门广场参加希望市集活动，受到大批民众争相拍照合影，感谢林佑昌市长八年来让基隆彻底翻转。今天晚上是圣诞夜，所以在我们的这个国门广场有这个希望市集，所以我特别来开场，然后也祝福所有的市民朋友大家圣诞节快乐，在新的一年呢都幸福平安。那等一下我们在海洋广场还有这个耶诞祈福的一个活动，我跟新任的市长谢国良市长呢也会一同同台出席，为所有市民为全台湾来祝福来祈福，希望国家能够这个永远的这个平安，然后人民能够生活都非常的一个圆满，都非常的一个这个幸福。大家这八年大家非常的有感，整个基隆市的蜕变不只是基隆人，全台湾都看到了。那我在八年前许下心愿，也承诺要带领所有的基隆市民大家成为一个骄傲光荣的基隆人，那这一点我们八年来做到了，所以很开心，也在这个圣诞夜献给所有的基隆市民。现场音乐热力四射，霓虹灯饰搭配市集摊位，让国门广场在平安夜变得很有耶诞气氛。尽管天气寒冷，但民众纷纷来到市集参观玻璃屋、吃美食，体验基隆港独有的风情。这个希望市集呢，也象征着由西岸望向基隆的概念，所以我们取名为西边的西，希望市集。而且呢，以它的谐音就是希望、希望的艺术。那我们这个希望市集最主要是在这个圣诞的这个时节呢来举办，也意味着在圣诞气氛的国门广场，我们呢这个整个充满希望的这样的一个意思。那大家知道，在我们的国门广场呢，也可以看到这个空间打开以后，它是一个我们市民到这里活动的一个广场，所以我们希望举办这个希望市集，也从这个起点，这个国门广场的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带动西岸的一个观光，所以我们希望能够以这个希望市集呢，能够结合在地的美食文化，让大家更认识我们的港口，认识我们的码头美食，那同时未来也会推动西岸的观光。基隆用一个难得的冬日好天气来迎接我们的一个平安夜，那今天也特别在我们的一个国门广场来举办一个圣诞的一个市集，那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市民朋友来到这个地方来度过这样的一个平安的一个夜晚。那也很开心有看到我们林佑昌市长在任期的最后一天，那也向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献上最大的一个祝福。那一个站在一个地方民意的代表的一个角度，也感谢林佑昌市府团队在这八年以来对基隆市政的一个付出。那我看到了许多家长跟小朋友都开心的看着我们基隆港边的一些夜景，然后还有看到一些小朋友都非常开心。那在市长上任的这八年来，我真的看到我们基隆市改变了很多，不管是市集，然后还有一些游戏场，还有一些小朋友的游戏场，都让我们基隆人感到很有感。那宜芳今天也陪同林佑昌市长下班，那未来宜芳也会继续监督市政，让基隆变得更美好。冷气团持续发威，民众穿大衣，围着围巾，来到国门广场，享受浪漫的耶诞节氛围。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